欢迎回来。中日钓鱼台冲突持续，现在台湾也插上一脚。今天早上，马英九总统还接见了在9月25号参与保钓行动的相关人员以及渔民代表。马英九在接见渔民代表的时候，肯定渔民的保钓行动，并且表示产生这次保钓行动的始作俑者是日本政府。根据最新的调查显示，马英九的满意度再创历年新低，只有剩下13%。因此就有平面媒体评论表示，在台湾外交受到中共孤立的情况下，马英九高调保钓是为了借此强化低迷的支持率。